谦逊是最高的客气功夫。莎士比亚口头的推测不过是一些悬空的希望，实际的行动才能够产生决定的结果。莎士比亚爱情，它会随着全身的血液像思想一般迅速通过了五官四肢，使每一个器官发挥双倍的效能，它使眼睛增加一重明亮。恋人眼中的光芒可以使猛鹰炫目，恋人的耳朵听得出最微细的声音，任何鬼祟的奸谋都逃不过他的知觉。恋人的感觉比袋和瓜牛的触角还要微妙灵敏，恋人的舌头是善于变味的巴丘斯希腊酒神，显得迟钝。莎士比亚一个面具套不下所有人的脸，莎士比亚你自己和你所有的一切，倘不拿出来贡献于人世，仅仅一个人独善其身，那实在是一种浪费。莎士比亚。